酱牛肉的做法，厨房小白一次就成功，真是有手有电饭锅就会。买回来的牛腱肉先泡几个小时，把血水泡出来倒掉，再倒入1包卤料包，倒进电饭锅里，加水没过食材，加上姜葱，一键煮饭键，这时已经满屋飘香了。盛起来放急冻定型半小时就可以拿出来切了。这里我冻太久了，切到我手的老茧都出来了。我分了2份，1份放冷藏，1份放急冻，想吃的时候随时加热就可以吃了。过节的时候做这道菜也很拿得出手。我家年菜长这样，你家年菜长啥样？